哇，那如果刘奕豪这么做的话，我觉得也是，不是说不行，就是那个心情是什么？那种感觉你也是很奇妙的，在喜欢、确定与不确定之间，但你就情不自禁做了这样的。嗯，情不自禁蛮好的。情不自禁做完之后，然后你也没有做过多的反应跟铺垫，观众会自己去 get 到这个点。我们也不要有任何尴尬或任何什么都不要。那可能在下次你喝到牛奶的时候，我擦掉，不要浪费。我感觉好像有点入乡随俗的感觉。有。但我这样一弄呢，没准但你我反而就动了 ，get 到了、嗯。我可能就动了情了。对。就发现，哎，是不是这样还可以？这样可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没有那么油腻。对。哎，又是一个还不错的名场面。发现秦霄兰不见了，是否会去找他？对啊，我觉得这还挺重要的，因为你为什么要留下他呢？那他走了，也许他回到他的空间，不是很好的一件事吗？要不然你想后面我们怎么铺呢？或是有另外一个人闯进来，打扰了我们之间。对，你之前不也去飞行了吗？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请他们飞行？啊，王彦霖，我们看可不可以请彦霖来干涉我们之间的爱情？你应该打电话吧。好。Hello， 兰姐。Hello， 好久不见。我们现在在那个莫干山。你们进的是杭州附近是吧？对，杭州附近。你要不要同时进来？太帅了，这地方太浪漫了。对啊，我们走浪漫路线可以吗？你们两个那个浪漫路线，那个吻戏拍了吗？还没。拍吻戏啦？哎呦！你们第几集就拍吻戏了？没有，我们还在搞剧本创作，第三集、第四集的剧本创作。你要不要过来？你要不要过来？我明天就要开始了。下回你俩录的话，提前告诉我，我去给你俩探班去吧。是啊，你什么时候可以飞来我们的剧情？如果我们之间谈恋爱的话。聊问题还是撒狗粮？我太忙了。我们俩没有打量，我们两个在说事情。你可以怎么破坏我们之间的爱？我飞行的前男友，然后我在以前我也是一个演员，之前很久之前拍过跟他的一个戏。你知道我们的剧情吗？不知道你们剧情，你们是什么剧情？能不能给我讲一下？他怎么那么逗？我们穿越了，其实。秦岚她是一个30年代很不入流的女演员。我飞行她前男友。哇塞，那你也是古人呢，飞行前男友。然后紧接着在这个期间，也许因为我家里有一些事情，然后没有对她，然后那个情感淡了就分开了。哎，穿越过来的时候你会不会跟我认识呢？我是2020的人。你是2020的人？2020你有一个兄弟跟我长得一模一样。你要来几集啊？你到底要来几集？他一直从第四集一直到第九集，第五集都在，都在。你好忙啊，你时间 OK 吗？我可以啊，我跟一人分饰两角。那你是怎么穿过来的呢？穿越千年的爱恋吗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两个才是真爱，对吗？我不知道。你说对，我手机就要丢出去了。但他说要当秦霄兰的前男友，其实我有一点难接受这件事情，就不想要霄兰有前男友啊，这样很讨厌的。好，我们一定会好好思考一下该怎么办的。你饿吗？我们看我们火锅煮好没？来吧。哦，这是底料，辣的底料。要喝点什么？喝点好喝的。来喝这个莫奇托。谢谢。哎，干杯还是要用这个干杯才对。庆祝第一次露营吃火锅。哇，这个享受享受。喝一杯七喜莫奇托。你觉得要让他来客床？不要。我觉得他攻击性太强了，他感觉刘奕豪会 handle 不住。他
会给自己加很多戏。不行，那不让他来了啊！不让他来，不敢像燕玲这样，他玩得太开心。燕玲玩得太开心，那给自己加太多戏了，燕玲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开动吧，小伙伴。这是第一次长成，我感觉好开心啊。骗子，有啦，会不会是角度的问题？要不然你穿个外套来我这看看，真的啦，我这有星星。不可能，真的，坐这看个。来了，又没有呢？有，肯定有，真的有星星。你坐哪儿？你想坐哪儿？我看你刚才坐这，在哪儿啊？星星就在这啊。在哪里呢？啊，就这个。没有，你往上看没有看到星星吗？在哪儿呢？你这什么都没有。我怎么看到满天星空？一、二、三。很感动哦！啊，真的吗？嗯，太好了，真的很好。而且你仔细看会看到流星。在哪？啊！啊，有，在那。真的有流星。哇，这个太开心了。Thank you.